上车，我捎你的。不用。你这个点很难打上车。没关系，我有时间。嗯。你现在浪费的不仅仅是你的时间，还有我的时间。 好周俊廷，谢谢。还真把我当专职司机啊！请您系好安全带，我们马上出发。已到达您指定目的地，请您带好随身物品。 准备下车。 微信二维码打开，通过。 收款。收了。谢谢老板，记得给五金好评哦。 我有些私人物品想转卖，有兴趣吗？